麻辣小甲鱼，刚洗完手啊。真的呢，前两天嗓子不咋好，没吃，这给我馋的。有两个口味的，有五香的，还有这个辣的。小腿儿，真入味啊，过瘾。我这个是150克的啊，现在正好有好消息，大家可以整几袋。肉质老嫩了，刚一出锅，哎呦，那味儿老香了。QQ 弹弹的裙边儿，QQ 弹弹的。